大家早晨，欢迎收睇星期三朝早嘅天气报告，我系沈志泰。今日望出去咧，云量咧就多翻啲。嗱，而家睇翻咧，朝早嘅低温咧，市区咧大概咧就系17度左右，不过新界咧就要再低2-3度啦。从大范围嘅卫星云图咧，就可以见到喺我哋嘅东南边咧，就比寻日咧就多咗啲云层噶。不过云与云之间咧都有些微嘅罅隙，咁我哋预计今日日间咧部分时间咧天色咧都会系明朗噶。跟住咧可以睇睇今日嘅天气预测。我哋预测咧就会系大致多云，日间咧部分时间咧就会系天色明朗，最高嘅气温咧大概咧就系21度。风嗰方面咧就会系吹和缓嘅偏东风，初时离岸嘅风势咧就会系间中清劲。嗱，展望方面啊，我哋预测咧听日咧能见度咧就比较低，日间咧就系天气温暖噶。不过大家要留意咧，随后一两日咧天气咧就比较凉，而去到下个礼拜初嘅时候咧就会渐转一啲潮湿有雾嘅天气噶啦。今朝嘅天氣報告就講到呢一度，下次見。